嗨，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懂 Miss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欧文。今天的影片呢，不止让你流口水，还会让你的心暖暖。我人呢，现在在高雄的喜安儿创作料理文彬店。这里不只是一家餐厅，背后呢还有浓浓的爱与温暖。这里是由喜安儿基金会所经营的社会企业，让可爱又努力的憨儿们有机会展现自我的能力，做出一道道美味的用心料理。吃饭也能做公益，你说这是不是很棒的地方呢？而我们今天的用餐呢是495元加上18服务费，用餐呢2.5个小时。朋友在正面看之前，你是不是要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。那我们进去看看到底有多丰盛吧 ，Let's go！ 嗨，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们今天已经进来喜安儿创作料理文彬店。这家呢是我已经听闻许久的 CP 值超高的日式料理店。那我们刚陆续点了一些餐点，小笼包、天妇罗以及鸡肉串。那我们开始享用今天的料理吧 ，Let's go！ 那我们现在享用天妇罗炸虾。天妇罗炸虾外皮是酥脆的，炸的金黄，里面的虾子也是蛮 Q 弹，但是唯一比较可惜的炸意有点比较厚实一点。那我们沾点番茄酱试看看。原本的鲜甜味，再加上番茄酱的酸甜交融在一起，口感层次更加提升。接下来我们来使用小笼汤包。小笼汤包外皮 Q 弹，里面的鲜肉非常的鲜甜，那里面非常的多汁，把它皮撬开呢，整个汤汁都流出来，非常的满足。接下来我们吃脆皮肥肠。脆皮肥肠一入口非常的酥脆，里面的肉质还是非常的软嫩的，它清理的非常干净，稍微的腥味不会太重，沾点辣粉试看看。原本猪油的香气，加上一点辣粉，辛香味刺激你的味蕾，一点都不油腻。接下来是鸡肉串。鸡肉外皮炸得相当酥脆香浓，里面的鸡肉还是非常多汁细嫩，上面再刷上一层酸酸甜甜的酱料，整个风味非常的独特。鸡油的香气在经过炙烤过后，整个油气爆发，再加上一点炭火的香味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吃雪花牛试看看。牛肉相当的扎实 Q 弹，厚度也非常的厚实，牛油的香气更是足够，上面再撒上薄薄的椒盐。原先就足够的牛油香气，在经过炭火炙烤之后，香气更加的厚实。接下来我们来享用炸鸡翅吧。焦黄酥脆的外衣是绝对足够的香嫩，里面的肉质是相当软嫩，而且是肉汁稍微的缺少一些。煎炸吃在热腾腾的时候呢，是最爽快的时候。那接下来我们来吃松板猪肉。松板猪肉是用炸的，非常的香脆，在入口之后嘎吱作响，整个味蕾都兴奋了起来。我们再加点蜂蜜芥末酱试看看。原本的咸香酥脆，再加上一点甜甜的芥末酱之后，酸甜融合，整个口感层次非常的分明。接下来我们吃龙虾沙拉军舰。原本甜香的龙虾军舰，再加上清脆的小黄瓜，再裹上一层酥脆的海苔卷，整个口感层次相当丰富。那我们吃鲜虾握寿司。Q 弹的鲜虾入饭的一定比例之下，上面再刷上一层泰式酸辣酱，酸味更加提升，促进你的口欲，整个食欲大开。接下来是东阴鲷鱼握寿司。鲷鱼片是足够的绵密，尾韵再带一点海的鲜味，上面再加上一点东阴的酱料，酸甜平衡非常的好。接下来是芋泥球。
外皮炸的金黄，微微的酥脆，软糯的特质也是没有改变的。里面的芋泥非常绵密香软，再加上一点咸蛋黄的点缀，甜咸的平衡相当的恰当。这樱桃鸭卷。樱桃鸭卷的质地呢是相当的厚实，烟熏味也是绝对的足够，加上酱油的咸味，那我们再加上一点清爽的黄瓜片跟番茄。浑厚的烟熏味，再加上咸甜的酱油，在脆黄瓜与番茄片的清脆攻击之下，这样子的搭配绝对足够的清爽。炼乳炸年糕。小巧年糕外皮炸得相当的酥脆，里面的年糕还是相当的软糯，撒上薄薄的花生粉，花生的香气是绝对足够。那我们再沾上一点炼乳试看看。花生粉的香味跟炼乳真的是绝配，粘稠感增加奶香的厚实度。还有接下来是焗烤起司杏鲍菇。香菇味非常的鲜甜，口感是仅次于 Q 弹的甜虾。那上面起司的点缀之下，浓浓的奶香味，再撒上薄薄的盐椒，整个层次口感非常的丰富。接下来我们来吃鱼下巴。绝对足够细嫩的鱼下巴，油脂香气在口中爆发，真的是相当的够味。下巴两面烤至金黄酥脆，把鱼肉原本的水分都锁在了里面，相当的水嫩。接下来我们吃鲑鱼握寿司，鱼肉绵密的质地下，带点 Q 弹微脆，在油香顺着喉咙下去，非常的滑嫩。接下来是蟹味棒握寿司。非常的粗壮，肉感满满，虾软军舰。咸香的虾软在醋饭的酸甜之下，刺激你的味蕾，更加满足。龙虾沙拉手卷，杏鲍菇，鲜味满满的杏鲍菇，吃起来相当滑嫩，水嫩的。保水度可是相当的足，上面再撒辣粉，整个辣味呢刺激味更加舒畅。接下来是天妇罗牛蒡丝，Q 软的天妇罗牛蒡丝，吃起来蛮像甜不辣的，带一点牛蒡丝的味道，还有一点酱香味，炙烤过后香气更加提升。表层再撒上一点芝麻跟柴鱼片，增加了一点鲜味。接下来是培根糯米串。软糯的米肠香味是绝对的足够，外面再包裹着一层焦香培根，烟熏味爆炸，整个冲击味蕾。接下来是百花齐放海味沙拉，Q 点的鲜虾加上美乃滋，那种甜味鲜味整个融合在一起。那我们再用一点脆爽的生菜沙拉跟水果做搭配。生菜口感真的是非常的清爽，再加上水果的鲜甜味，里面还有香甜扎实的葡萄干，再炎炎的夏季来一碗真的是非常的舒服。韩式辣味炸鸡，软嫩的鸡丁再裹上酥脆的炸粉，再用酸甜酱包裹，酸甜口感非常的足。刷上湿润的酱汁，还是保有酥脆的外表，吃起来口感层次相当好，尾味慢慢淡出辣味跟香酱味，还有一点点蒜的香气。接下来是脆酥，马铃薯的香味是绝对足够的，外表炸至金黄酥脆，而且绵密。最喜欢这种粗壮的脆薯，马铃薯味绝对的扎实。没有，接下来我们来享用甜点，有柠檬塔跟乳酪起司蛋糕、黑森林蛋糕。现在享用柠檬塔。塔皮酥脆，带点蜜香的味道，里面的柠檬非常的清香，甜味非常足够。接下来是巴斯克乳酪蛋糕，相当浓厚的起司味，再加上扎实的蛋糕底，绵密顺滑的奶香味也是相当足够。接下来是巧克力黑森林蛋糕，浓厚
厚的巧克力味，再加点鲜奶油的咸香，上面还有巧克力脆片，吃起来口感层次相当的丰富，甜而不腻的蛋糕吃起来相当舒畅。最后一个柠檬蛋糕。非常绵密的戚风蛋糕，空气感满满，些微的柠檬香气，吃起来非常的清爽。嗨，朋友，我们来吃冰棒吧。我们拿了2种蜜酿红豆冰棒，再一个是芒果脆皮雪糕，试看看吧。我们现在是蜜酿红豆冰棒，吃起来就像红豆牛奶的感觉，非常的脆口。接下来是芒果脆皮雪糕。脆皮酥脆，芒果味非常的香浓，雪糕的松软，整个层次非常的分明。接下来我们来喝饮料，拿了3杯饮料：蜜桃茶、柠檬红茶、欧文最爱的可口可乐。那先来喝蜜桃茶，淡淡的水蜜桃香味，不会太过于甜，非常的顺口。接下来是柠檬茶，微酸微甜的柠檬茶，甜度稍微大于蜜桃茶。但也是相当解渴。最后一个，欧文最爱的可口可乐。嗨，朋友，我们今天餐点都吃完，所有的餐点的料理都相当有水准。那我们到外面做个结尾吧。Let's go。嘿，朋友，我吃饱了。老实说呢，我一开始以为这里料理会偏家常，结果呢，出我的意料，不仅呢用料非常实在，摆盘也非常的漂亮，味道更是有餐厅的水准，而且每位憨儿的用心服务跟认真的料理，真的会让人冲心里的感动。他们呢不是在被帮助，而是在自己的岗位发光发热，这种自信与笑容是最美的调味料，心灵级的享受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咯。如果你也喜欢今天的影片呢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最新的影片。也欢迎你跟我说你最想吃哪一道，或者是想看我挑战哪一家餐厅，我都会去吃给你们看哦。我是董秘书欧文，吃货永远不会饿到。我们下次继续大吃特吃，用胃探索世界，用嘴巴记录美食。你们的支持是我吃下去的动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